树啊，悬悬低低，亲像咧唱囡仔时阵的愿望，美小嘴，花蕊青春美丽，犹原咧思念旧年的迄只风吹。树啊，悬悬低低，亲像咧唱囡仔时阵的愿望，美小嘴。 大家讲啦，即块诗吼，其实看起来，咱从表面上咧写真侪风景安尼吼，其实遐风景是表面上吼，其实内底伊的内里拢是咧讲人的记忆甲感情安尼吼，所以遐个树啊悬悬低低吼，亲像咧唱囡仔时阵的茫茫美小水，其实这是做失落的代志，就是讲咱人大汉了吼，其实想咱以前的愿望吼，咱感觉讲，我即摆来变安尼吼。 跟以前想象都不太一样哦，所以回味青春美丽吼，犹原咧思念旧年的迄只风吹，是咧讲，因为咱已经愈来愈无遐尼少年啦吼，所以想起迄阵青春少年美丽的时阵吼，就感觉感慨很多啦吼，觉得说我们青春也是慢慢逝去吼，所以草仔埔家己坐好势，看天顶的云云啊海过，这是咧讲。 其实吼，咱有真侪时阵拢是匆匆忙忙吼，哪算一粒感动安尼吼，芳来芳去所以很难得会有一个悠闲自在的时候吼，可以看天上的云，或者是看这个世间的人事物，然后从容自在这样子最后这个镜头抓到这个胡心婷吼，伫外边吼，伫水面。 常常咧听一句翁仔某咧讲话，迄句翁仔某是已经结婚30冬的翁仔某所以伊迄个先生就是白喙秋白喙秋咧甲因太太咧讲话，因咧顾船嘛所以伊坐伫船头咧甲因太太咧开讲，看出来两个感情真好，啥呢？因为伊甲因太太讲话是轻声细碎安尼所以到尾用即个轻声细碎来收尾总是就是借一寡经文甲人来讲表面上但是内里是咧讲感情甲记忆。